玩这个英雄呢，我觉得还是要带一些节奏的。你如果只是在中路刷兵，一直沉迷于在中路弹弹乐，感觉节奏有点起不来，你知道吧？就一定要去放线。打野多吃中，好吧，要把这种话说出来，赶紧过来把中线给补了，不然你就一直耗着没有意义。看我这把怎么玩的啊，我刷兵挺影响节奏的，然后去边路支援了。他有进化吗？啥呀，预判到了，但是他交闪也行吧。就让没让我拿到呀。可以，把闪现逼出来了，还是有用的呀。哦哦哦，大哥，我能感觉到你有多难受。这个线我来吃吧。再去补一波中，这里有点危险，我们把一技能放好。好，这里我们就要往下路赶了，去打架，不要总在中路住着。这里肯定预判一技能预判不到的，没啥机会的。这样强打有点危险的。哇，这有点恶心呢、啊、还换了。还行吧，他跟我换节奏，我们这边最起码安全打了，不然没啊，可以，这波按大就 OK 了。赚的赚的，兄弟们，这一波没什么问题。他推也推不掉了。能点掉吗？也行也行。压一波中线，给他一个惊喜，来，我的好典韦，来，什么意思啊？他怎么能红开呢？那行，人稍微有点多啊，但我就猫在这里挺爽的。哈，没想到吧？哈哈，可以可以，再去下面，就开船的过来了呀。哎，有人过来了，应该也还好。带着个弹，塔底一下弹，这人应该死了。追追追追追追，兄弟，弹不过去啊！上上上，他死了呀！这一个大丢过去，他们在这个角度，那肯定没了。典韦好像还在的。我们绕一绕，绕一绕，绕一绕，吃过上一把的亏了，不要往那边走啊，有点害怕。结果是我担心多余了，下路也推掉了，那再去搞上路了。哎，这可以啊，这典韦死了，上吧上吧，上上上。不好留。我可以大闪流，但我觉得没必要。我忘记他有没有船了，他有船我浪费表情了。那这一波我们就不要再边，不要再中路了，让他们清线，对吧？我们在这里蹲，等这个有人丢技能。好的，好的。哎，
啊，行，是这个意思，好吧？就不要总是站在中路线的，你这种草丛那种草丛到处蹲就行了。你看，就容易出奇效了。啊，中路线谁爱吃谁吃去。不想回家，不想回家，再出个回蓝鞋吧，蓝应该差不多够用了。等个有缘人，这压中路有点难的，但他们就强行压人压吧。我看这里能丢个大过去不？有什么效果吗？好像有点效果。我也不知道什么效果啊，反正我就甩过去了，他被冻到了，搞了他一套，挂了个大招，下路上香把塔给带了，爆了波中路，好像效果不是很好。可能逮到他，他会不会很冲动啊？翻滚补兵没有？冷静冷静，兄弟们。搞帽子吧。这个没动到他。解了，弹他两下，开船的过来了，好兄弟要挡一下，挡一下，好，直接击飞，人没了，刷中路线，绕一下，还是多少有点打不起来呀，这。就王昭君守中线还是很厉害的，动是动到了，没后续了。哎呦，这一直抱在中路玩没有意义的呀，那个王昭君太能守了。他得跟着我们一起打边路。能转掉吗？哎，可以转掉啊！是不是再抱过去弹一下？让我弹一下你！哎，不是，别打！刷这个太慢了，我不想刷了，刷个小的行。他完全不怕我的，你这不行哦。这王昭君怎么说啊？点死了，可以，冻到了，没用啊，压扁他了。得压边呐，交闪，这王昭君过来守了，但我撤了，我不浪了。慢慢来呗，这把前面节奏已经打完了，你后面就是打团了，打团就比较简单了嘛。我们最喜欢别人抱在一起玩了，你这二技能弹，他受得了。啊！闭着眼睛弹都是伤害啊！我队友也在边路带，在疯狂拆，我就不知道他们怎么赢。什么？你想守塔？直接大闪！是不是？细节，他被冻到了呀！弹了，
操作起来，兄弟们，王耀军倒了呀，他袋子拆就行了，这就刘禅的好处啊。所以说你这把你要了解的就是不要在中路一直站着刷，去边路啊，去边路那个草丛里面蹲，你千万不要，就是说你不要总是想那种很憨的蹲人方法，你尝试一下，就是说想办法是怎么蹲的，从蹲这个草跟蹲这个草，你想办法蹲这两个草，而不是说我站在这里蹲，站在这里蹲，或者站在这里，这几个位置，这人家多少都是有点意识的，他不会让你那么简单的蹲到的，好吧？挂个大招封他位置，一手灵性弹弹乐，拜拜了呀。把他冻到了，他是开船打我不？哇，这么牛吗？帅起来他这波。好痛好痛，我已经打不了了。大哥，你，我是这个意思。好好好好好好，搞主宰搞主宰，主宰主宰，别浪。最喜欢这种情况，什么他跟那个主宰那里相依相偎，然后一个大一个二技能就按着打了。先把这个拿了吧，直接上去转他。 nice， 大招灌死了，再操作一下击飞击飞，有没有？这不需要大闪了吧，顺推就 OK 了，一波了呀。有点害怕，哎，难不难受？我撤了，我撤了，应该看不到我吧？你这个路线，好好好好，继续弹，双穿，他急了呀，他就想撞我。捏这个闪现封动他，请求集合，收到，开船的过来了，注意了注意了，站好位置，别被撞了。哎，他怎么打起来了呀？这大招有点卡我位置了，先把线清了吧。注意啊，他会往前滚的吧？我直接灌个大，扫个二技能，弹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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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弹，这里都不死，传传传传，大哥。挺恶心的呀。打个暴君呢，晃啥呢，我们来个有缘人，缘分未到，都去上了。
我觉得正面打还是有点不厉害的啊，也行。到他脸上，但我这波没大。哎，别让我一个人，我一个人打一个人伤害不够高，直接脸上灌了，我直接丢二技能应该弹死了吧。哎，这个怎么弹隔壁去了呀？这也行也行，来了波畸形大闪。怎么说老弟，灌他灌他，他死了呀。这好像还得等一波啊，开船的过来了，他应该看到他会很兴奋吧，差不多。这个这怎么这么逗啊，这个是这他已经玩麻了。搞个血书成为中路永动机。嗯，这孙策玩得太勇了。我直接过去灌大就行了吧，他们挡不住了呀。感觉杀他我都有点不好意思呀。打完了，前面被套路几波，他们玩不了。希望大家多多关注，多多转发，拜拜。